上山下海过一夜之青岛台湾。由三立电视台节目《上山下海过一夜》夺得益智及实境节目奖，团队上台领奖止不住泪水。我们制作金钟奖颁奖典礼八年了，我终于等到这个机会，我们从后台走到前台来领奖。我真的非常感动跟感谢可以就是参加这个节目，因为以前我是不敢说话非常害羞的女孩子，但是现在我竟然可以因为主持人的身份然后站在这边跟大家一起，我真的很感谢三立电视台还有我们的节目。手握金钟数度哽咽，上山下海节目制作团队夺大奖苦熬八年，录制节目爬遍台湾百越，如今抱回大奖也象征终于成功登顶。综艺节目奖得奖的是未来少女 Next Girl，击败综艺大热门、全明星辩论会等等众多强敌，由未来少女一举抱回综艺节目大奖，相当不容易。节目类节目创新奖得奖的是《换个爸妈过几天》，恭喜！哇，又得奖了！创新奖奖项则由《换个爸妈过几天》夺得，这也是继拿下少年节目奖后二度获奖。制作人傅伟志表示，做儿少节目很困难，也感谢团队给自己一次次挑战和突破的机会。我想说做一个动画其实非常的不容易啊，因为它比较像是在牵着一只蜗牛在走路哦，所以这时间非常漫长。那能够走到今天的舞台上是非常不容易的。阿宁谷加油！动画节目《阿宁谷》走了七年时间，终于夺奖。儿童节目奖则是由《海洋日记》拿下。导演张浩然更感性的说：“盼更多人加入儿少节目新蓝海。”三立新闻李威、王佩华、SNG 小组台报道。综艺节目主持人奖得奖的是彭佳佳、许孝俊、梁凯丽。听到自己的名字，激动拥抱。第59届金钟综艺节目主持人奖由超级夜总会拿下。成为第一年主持，彭制作就说我要帮你再拿一座主持人奖。那这条路走了十年，内心里面的那种感激，我是希望我化为在演艺圈每一天、每一分、每一秒都能够为大家服务。我看到你们笑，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。时间已经超过了，该感谢的感谢。老兵不死，谢谢大家。第一代主持人由彭恰恰、许孝顺搭档，曾在2012年第47届金钟摘下综艺节目主持人奖，2014年第49届金钟也拿下最佳综艺节目奖。这回加入苗可丽，时隔12年再度夺奖，是彭恰恰生涯第6座金钟，许孝顺抱回第2座，苗可丽则证明自己演艺双栖，拿下金钟48戏剧节目女主角奖后，再夺主持人奖。益智及实境节目主持人奖得奖的是奇霸哈林小队，庾澄庆、朴学亮、彭小刀，还有柯有伦、张庭湖、周雨天六人组成单车小队，展开冒险之旅，成功获奖。哈林哥说会得奖就是会得奖。谢谢评审啊，还有谢谢我们的队长哈林带我们一起圆梦啊，带我们一起上来拿奖。最后我谢谢带我入行的小燕姐。挑战18天1200公里的单车环岛旅程，节目首播创下高收视，也是朴学亮生涯第4座金钟奖，庾澄庆也拿下个人第4座。成果风格节目主持人奖，得奖的是谢哲青《青春爱读书》。节目中选出经典好书，号召年轻人一起读书。谢哲青人在国外无法赶回来，由老婆经纪人带领。第59届金钟奖各大主持人奖项竞争激烈，圆满落幕。三立新闻徐兆雄台北采访报道。